大家好，这里是真佛天空新闻台连生活佛文集网络读书会直播，今天是第1554集的播出，星期一的晚上了，又是一个礼拜的开始。我们呢这个节目进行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来播放瑶池金母的新旧七境根本传承大家持，同时我们做读书会的直播分享哦。七境根本传承，放光瑶池金母，护佑众生。金母悉地哄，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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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母悉地哄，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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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金母悉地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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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感受到瑶池金母放光加持的，麻烦你们语言加一哦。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嗡金母悉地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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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好，我们刚刚为大家播放的是瑶池金母的新咒，我们再来唱一轮，然后祈请根本传承大加持，奉请瑶池金母大天尊，奉请黑面金母，奉请虎头金刚，奉请金面金母，奉请瑶池金母的所有的变化身，加持众生习灾增益敬爱，一切如意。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嗡金母悉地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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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金母悉地哄。我们来看看现场同门何建宏、Jenny Jie、张欧专、吴小芳、Karen Low、廖燕玉、嘉怡、周小兰，你好，欧木泽、嘉怡，啊，那个欧之瑜、朱迪蛋，还有王国慧啊，那王木易、嘉怡啊，林幽默、谢大佛，王木易记得把昨天那个要摇罐。那个观世音菩萨升坛成必灾法的名单也要一起给师尊摇冠哦。好，烟蛋，林大伟你好，黄晨毅，还有安娜勇，谢大佛哦，昨天都见面的哦，伊文丢乐特斯啊，好，杨天明加一，巴热蛋你好，新加坡的哦，好，还有看其他同门，Alice Chia、古建龙。Kelly Brana， 那杨嘉怡有感受到瑶池金母的，麻烦留言嘉怡，我们来奉请瑶池金母大天尊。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有感受到瑶池金母法流加持的，麻烦留言加一哦。地红极母兮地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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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红。金母兮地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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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母兮地红。嗡金母兮地哄，嗡金母兮地哄，金母兮地哄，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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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母兮地哄，南无。无极
遥知寂寞大天尊，南无无极，遥知寂寞大天尊，南无无极，遥知寂寞大天尊，南无无极，遥知寂寞大天尊，无极，遥知寂寞大天尊，南无无极，遥知寂寞大天尊，南无无极，遥知寂寞大天尊，南无无极，遥知寂寞大天尊，嗡寂寞悉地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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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来看看现场的同门啊。哇啊，陈清美加一，哎，陈清美昨天见到了啊，刘桂英，还有哎这个 Set It Go 淡绣花莲花培香张庭峰，哎，那个谁 George NG 林大伟头庭很麻，哎，今天那个瑶池金母下降的法流很强哦，哎。好，邱淑慧三加亚哈令，蒂菲耶你好，罗汉秀，哎，安琪儿邱恩娜令，李文张欧川加一，钟小兰加一，刘未来陈清梅王国辉加一，哦 ，Kelvin Ong， 好，吴秀吉加一，花太郎你好，还有花太郎加一哦，伊来六 ，I 来六，哎，刘未来加一，邱恩娜令 ，NDC 啊 ，I 来六哦，好。那哎，来要加一啊！谢谢大家上来，哎，好，还有潘金平，你没留加一，嗯，好多人都留言加一哦。瑶池金母每次奉请他的法流都很强哦，哎，所以呢，哎，下次是大概7月21号吧，会在这个云林斗六六度堂有瑶池金母的马上有钱，哎，加上水供，马上有钱的水供哦。那如果这个想要发财的，欢迎大家来。我的生日是跟瑶池金母同一天，很荣幸跟他同一天哦。好，那昨天呢是在这个台中真佛天空新闻台的那个共修集合会。那个名字忘记了，那在这个台中大里的地区跟那个我们台中的彰化的中南部的同门见面，那个特别教导大家城门根本传承的加持，特别带大家教大家修四家行法，对不对？皈依了要懂得修法，开始要准备金刚领主了，不要这个念经念咒，这个是最基本的啦。以前我刚皈依的时候，我是念经念咒，不过呢，念经念到一段时间了，念咒念到一段时间了，什么时候才修法？你不是密教弟子吗？密教弟子要开始要修这个真佛密法，我们不是在介绍密教的法术吗？你开始要修法术了，各位大师们，你们开始要修法了哦，所以昨天那个上完课之后，有没有开始修法的？马上有钱群组的你们同门有没有开始修法？有没有开始拿金刚领主修法的？有的话跟我回应一下哦。好，邓娟 Ken、吴小金、吴小芳啊，都见过昨天哦。娟娟化哇，莲花一方昨天也见到了哦。陈定国，
Henry Han、Lisa Lin， 还有立冬代佳一哦，罗汉秀、安琪儿，嘿，好，跟大家看哦，有同门说，这个是什么？当然这个就是六丁六甲的项链，有没有？六丁六甲，甲辰年呢，这个带六丁六甲的佛牌是最吉祥的，这个有六丁六甲的手链啊，我做的，给大家看一下哦。好，三宝结束了。今天呢，要跟大家介绍的是什么呢？密教的法术，好，长寿丸的做法。大家呢，如果去那个藏密的那个佛具部，有的他都有说做长寿丸。那正佛宗有没有做长寿丸？正佛宗其实有。好像是法身堂，法身堂的那个，那个甘露丸很有效，曾经有同门的父亲，那病危的时候，病重的时候，看到那个鬼，还有那个无形的鬼啊、狗啊，在抓他的脚。后来他家里的人赶快给他吃一颗长寿丸，那个，阴人的相、鬼的相、阿飘的相就不见了。长寿丸到底是怎么做的呢？真佛宗有没有？那师尊有没有透露这个法？等一下会跟大家介绍长寿丸的做法。还有一个就是，真佛宗的绵光法有好几种。那等一下教大家的是睡光长寿法。当然大家不是为了要求长寿，但是呢健康还是非常的重要。所以呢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几个法。等一下呢下一篇要跟大家讲除魔法。魔都有，又除魔又定魔，把魔定起来的那魔到底是什么，在今天的密教法术都要跟大家分析哦。那大家呢最近这一段时间听我介绍密教的法术，我希望大家呢开始要开始修真佛密法，要准备金刚灵杵，要准备坛城，至少要有一尊师尊的这个照片来修法，对不对？你是密教弟子，你一定要懂得修法，你一定要懂得金刚灵杵要怎么用，对不对？那个之前有带马上有钱群组的同门下载真佛博瑞藏，昨天忘记跟大家介绍哦。如果不会下载的话呢，赶快注册成为会员，真佛博瑞藏，博瑞波罗蜜那个博瑞，真佛博瑞藏，注册成会员。然后呢在这个右上角的地方搜寻，我看看真佛博瑞藏这边可不可以给大家也示范一下，让大家看看齁，这个怎么去找出师尊的书哦。比如说你已经到了真佛博瑞藏，好，这个是真佛博瑞藏的网站，大家呢到了这个网络还在跑，请大家一定要注册真佛博瑞藏的网站。那这个是中文的，这个就是真佛博瑞藏的网站首页。然后呢它旁边，对不对，上方有个白色的一条杠，有没有白色的杠，把它按进去，把它按进去。当然你要先注册，注册完之后呢你才可以找书哦。那按进去之后，这旁边有个放大镜，这边有个放大镜的地方，这边放大镜的地方打下师尊文集的书名，那他会把师尊的文章整个都找出来。有时候他会要你再重新在这个，有时候他会要你再重新再写自己的信箱账号，你就照他指示的这样做。你看齁，我把这个，对不对，我搜寻这样子按一下他就出来了。好，打这个师尊的书，要写哪一本书呢？密教大光华，好不好？密教大光华，那这个是师尊开示我们修法的。好，你打密教大光华这几个字，有没有？我写在这边，密教大光华。然后呢你拉到下面搜寻，它就会出来有很多笔的资料哦。哇，有12笔资料都是介绍密教大光华哦，有佛学总说也有讲到密教大光华，还有其他书也有。那你找到密教大光华的这本书，一直找一直找，这个也有那个，这个书呢一按下去就到我的书包了。好，那个比如说我找到密教大光华在哪一本呢？
哦，好，密啊、哦，你看《密教的法术》这本书也有，你看《密教的法术》。好啦，我们不要密教大光华，我比如说我要找密教的法术，这本也有，你找密教大光华在底下也有。好，那你要这本书下载在你的手机，你就把这个图片按下去，把它按下去就有了，对不对？按下去它会要你再重新登录，你就登录你的账号资料，然后整本书就会到一个地方叫做我的书包。我的书包呢在这边，按下去，按下去啊，按下去，有一个我的书包，有没有？我的书包有没有？我的书包，按下去，嘿，按下去，因为我这是用另外一个手机哦，所以他会要求我的账号，哎，好，反正我的书包按下去，刚刚《密教大光华》那本书就进到我的书包，那你就可以看整本师尊的文集，这样明白吗？啊，这个真火不锐藏的功能，我希望呢所有的同门都会懂得使用，哈、啊。然后呢，搜寻师尊所的文集哦。陈宝珠，哎，你的佛具今天已经准备好了，应该这几天会寄出来给你哦。好，刘春梅，啾啾话 ，I got registered 哦，你已经注册了，然后非常的方便啊、哦。然后呢，有一些这个也有声音的哈、哦，有那个有声书的哈、哦，好。那个文集里面也有那个有声书的齁、哦、很好。Ken Lee, Julia John, Alice Yo, Grace, 这个 Go, Limbo here, 古方之用没来 ,Bodin, Jojo, 古方Joanna Lowe, 哈甘佑舒淇林慧晶尤莲娟好好娟令好以心你好林慧晶陈之荣陈乔峰、哦、王木易有在修、哦欸、你们马上有钱的哪几个有在修跟我讲一下、啊、我在问大家对不对、哦、那天昨天敲得很久、哦欸、有没有开始在修的除了你之外还有没有谁开始在修的让我知道一下陈定国安琪儿、欸哦、如果有问如果还有不懂的话要来、欸、问一下、哦哦、在群组发言 留言问一下好就是噶西哦啊，小妹就哈、哦、好，有不同的语言不要按错 哦好，我一开始就进入到中文了哈、哦、，Sarah Huan 还有这个好，那我们再来讲说这个甘露丸这个长寿丸的做法，长寿丸呢，制造长寿丸要找那个比较长寿的上师哦。今天那个在群组里面讲说真佛宗有一位上师往生了那有一位这个某个道场的堂主也往生了、哦、那这个就不是很长寿本身要年纪比较大而且已经长寿的上师、哦、那个上师的本尊最好是白度母或者长寿佛、哦、有这样子的条件、哦、真佛宗我看比较长寿的是谁长治上师蛮长寿的对不对莲文听闻说法的文新闻的文莲文上师我也蛮长寿的嘿嘿、哦、找真佛宗的长寿的上师来制作那在藏地呢长寿丸的材料呢有请这个用糌粑长流水郁金粉银珠盐糖艾草吉祥草当然是以糌粑为主那其他用比较少许的材料来做了材料上呢如果有祖师们以前做的长寿丸可以混在其中这个长寿丸、哦、做了之后供奉起来居然会长出来耶、哦、这个大的丸长成小的丸小的丸再长成小小丸呢、哦、如果呢符合这个标准它是会长的哦。好，在制造的过程就是把材料混成一大块一些做法要清净要沐浴再借净口持咒净身口意那要持咒持咒呢念长寿佛的咒或者甘露王的咒嘿那那个念了咒之后呢在这个结甘露王的手印这只简单跟大家讲一下然后再奉请长寿五天女嘿那那个流出甘露加持这个长寿丸然后念咒啊变成这个把它一边咒的时候一边来做这个丸然后观想念咒加持然后做回向供养佛菩萨吉祥圆满那长寿丸的做法跟黑宝丸的做法一样跟甘露丸的做法一样
过程大同小异。师尊讲这些丸子呢，大丸会变小丸，小丸会变中丸，中丸会变小小丸，一直会生出来哦。这个表示说这个佛法的奇迹哦，配身也很好啊，有人也拿，有人也拿去吃，也有，不过我没有吃过。那个甘露丸，真佛宗法身堂的甘露丸是被公认有效用的哈，有功效的。好，这个是长寿丸的做法，让大家知道有个知识。然后再来呢，就是睡眠，睡光长寿法，就是呢，要你睡觉的时候要奉请师尊，给你三光加倍，本尊给你将三光加倍，然后你化为金刚杵，念咒，然后进入到睡眠的光明的网里面，让你在睡觉的时候没有一些业障。昨天呢，在台中有介绍大家观音生坛城避灾法，其实有时候我用观音生坛城避灾法躺在床上，我照样在修，一样是可以帮助你睡眠睡得很好的哦。好，那睡光长寿法呢，先就是要念嗡啊哄，嗡呢，这个呢，手掌放在眉心轮放出白光，嗡，手掌放在眉心轮放出白光，啊喉，手掌放在喉轮放红光，哄，手掌放在心轮观想放蓝光，对不对？那白光放出去，红光呢就是形成一个雨伞的伞盖把自己罩住，蓝光呢放出去深入虚空，然后成为无云晴空的光明。好，这个是嗡啊哄三个。手呢，手印放在这个天心的地方，放白光，白光把它放出去，然后呢念嗡，你可以多嗡几次没关系，因为呢观想嗡啊哄都来不及观想，对不对？你都嗡就把它嗡久一点没关系，观想到清楚为止。那啊呢就观想红光，然后变成一个雨伞的伞盖把自己罩住，红光。然后呢哄蓝光，就观想那个整个蓝光深入到无云晴空，蓝色的无云晴空哦。我常常在念护法咒的时候看到蓝光，那个蓝色有点像宝蓝色的，非常的蓝哎。所以呢，你要把那个蓝色的天空把它观想得很好哦。然后再来就是它的身印哈，它的手印是什么？就是你身体的睡觉的姿势，就是它的身印，身体的身啊，手印的印。那就是要吉祥握哦，右握，但是右握那个手会不会发麻啊？你稍微闪开一下，对不对？让手头不要压到手，压到太久了。反正做吉祥握，然后观想自己变成一只金刚杵啊！我的金刚杵在哪里？这个今天没有带出金刚杵过来，对不对？头那个金刚杵的头尖尖的，对不对？金刚杵的头是你的上半身。那金刚杵的腰就是你的腰，金刚杵的下半部就是你的下半身，变成自己，变成一只金刚杵哦，然后再念咒，让样抗，让样抗三字名来加持，然后观想本尊或者护法这个注定。如果你没办法，我觉得建议大家用金刚萨埵或者师尊来注定加持，就更加的直接了。然后念咒直到自己睡着，不过有人看到我们的读书会看到睡着，我觉得这也是一种加持了。好，睡光长寿法呢，就是让行者呢在睡觉的睡梦之中有红色的光明守护，对不对？喉咙放红光，我们睡觉的脉呢就是在喉咙，那喉咙呢放红光，就是把自己的那个喉轮的脉把它打通，然后清净，然后把自己那个全身都盖住了，红色的伞盖守住，然后呢让自己睡梦中安宁，这个就是一种睡光的守护了。再来自己变成那个金刚杵，有念让央抗三字名，让自己坚固。曾经有小鬼要来咬师尊，师尊变成让央抗，那个小鬼咬舌头呀，一咬下去，牙齿差一点断掉啊！哈哈哈，牙齿差一点断掉。那金刚杵很坚硬，对不对？可以闭魔，获得坚固，可以无漏，可以获得大定，可以获得健康长寿。好，这个就是长寿佛，睡光长寿法。
那么有的人呢，白天守戒很清严，可是很精进很庄严，白天守戒，但是呢晚上睡觉的时候，哇，乱做梦，对不对？什么梦都乱七八糟的，哎，没有守护，所以这个呢睡光长寿法，它就可以帮助你睡觉的时候也可以修行，睡觉的时候遇到魔可以防魔，睡觉的时候也可以守戒，睡觉的时候也可以放光了。好，那么呢有一些外魔他喜欢呢趁你睡觉的时候，睡觉前听读书会，还会有梦事哦，哇，古方子，对哦，很好，对不对？那就是呢一般的外魔最喜欢戏弄修行人，外魔最爱盗取修行人的气，他等你这个精神一松懈，欠缺防护，也趁机而入，所以外魔会勾内魔，与你这个春梦了无魂，所以呢，睡觉的时候要防魔，就是这样。那在这里呢，有人呢，请了我们做的，这个是六丁六甲的，这个是防魔的。如果呢，有人要请这个手链也可以。之前有个头门是请的，我们做的金刚诀，然后呢，他本身之前睡觉有被魔干扰。或者失眠，还有那个被灵障干扰很久了，戴上去之后，因为我们有修法加持哦，所以呢你戴的这一个防魔的护牌可以帮助你的睡眠防魔，但是呢修法的时候呢，你常常给它触天心，比如说这个有佛牌，这一面呢是这个六丁六甲，瑶池金母六丁六甲的佛牌，这个是琉璃，这个项链是琉璃，那这个是佛牌，那背面呢是师尊啊，嗡咕噜连声西里吽，这个佛牌就是可以，就安那令啊，所以请上次加持的金刚诀很好，所以那个上次那个彰化的同门就请了，结果他师兄，很好睡哦，他又来跟我见证，那这个佛牌呢，你在修法的时候，你在带，常常触天心，奉请他，你自己身上有带佛牌也可以。戴的时候呢，触天心，观想这个师尊，还有瑶池金母，还有金刚神进到这个佛牌，然后念个咒，那观想佛牌放蓝色的光，然后你再戴在手上，给你守护，那可以戴在身上睡觉，也是戴佛牌也是一种守护的方法，九月那令有感觉，对不对？戴了金刚诀很好睡，我们还有，如果想要的话可以跟我登记哦。外联购多利地还有这个古方之，好，叶美琴，台南的叶美琴，余正红，你念的师尊文集感觉怎么样齁，会不会更专心的齁 ?Chris Lee, 许慧玉 ,Joe Wanfu,Andy Frong, 齁 ,Melotus, 姚冠达，徐美罗，还有冯明代，你好，你的信已经帮你上个礼拜就帮你送到回信中心了。曼冰 ,ONG, 好，一都利莲花明治，刘植玉，好多人上来了 ,Jessica, Hill, 好，还有,YLNGO, 陈凤梅，好吗？越来越好了齁。好，那这个就是这个魔会戏弄修行人，魔最不喜欢修行人。这个修法精进，那他白天阻碍不到你，他就晚上睡觉的时候盗你的气，让你乱做梦，所以呢睡觉的防护非常的重要，那所以呢有些人睡觉乱做梦他就很惭愧，对不对？所以呢为什么变化金刚杵，金者不变色，刚者不变体，让自己非常的坚固，那睡觉的时候外魔没有办法这个侵扰的。金刚杵呢有这个独孤三孤五孤，我今天没有带金刚杵下来，你们自己网络上查就知道了，它就是一口不可破坏宝中之宝，能够占据中圣最殊胜的。所以呢师尊讲说，过去在马来西亚弘法的时候，晚上睡觉有那个人嫉妒师尊，晚上派小鬼来要来咬师尊，结果师尊睡觉变成金刚杵，那小鬼的一咬啊，牙齿要断掉了，他以为咬到的是肉，结果咬到的是金刚杵哦，
那所以咔嚓咔嚓，齁、哦、那小鬼的力啊就断了。诶，所以呢修法一定要清晰要清楚，但是呢不用执着每个细节要很微细齁、哦、那中道就好了。那就是说观想王持咒要加持坚固，令一切都能够产生的成就。诶，那这个他的手印就是睡觉的时候要用吉祥卧，那这个左边的心脏在上方哦，这个是最好的那个睡觉的方式哦。大凡睡觉之前，师尊都会那个祈祷本尊，祈祷护法。师尊的床前呢有什么？有这个大威德金刚。我睡觉的床旁边有师尊的书，都是。但是你要观想啊，那个念佛持咒睡觉哦。啊，那这个师尊讲说睡光长寿法真的是非常的重要，希望大家能够重视睡觉，节俭守护自己。好，那这个勋君卷黄佩文陈玉飞讲师，昨天那个诶上课很好，对不对？哈、哦、，Ivy Dan SY 陈凤梅多丽蒂啊，那个诶7月21号会在六度堂有这个瑶池金母马上有钱的水供，欢迎大家来。黄佩文啊。哦啊、哦，还有诶 ，CD 类你好啊，陈凤美是的哈、哦，越来越好哦，诶，有帮你的哈、哦，好，刚锋利，香港的刚锋利，好，下一篇呢要跟大家讲的也是除魔法，诶，我觉得说很多人就是也会有修行的干扰，诶，那这个从来就是念经念咒，然后有空就念，有时候就念，有啊有念，我念一遍，我问他你有没有念经，有，念几遍一遍。念一遍等于没有念，我今天告诉你，念一遍等于没有念。为什么？因为你一遍能够从头到尾都很专心吗？起码要念20遍、30遍，才会慢慢静下来，才能够非常的专心哦，对不对？所以呢，那你已经在念经念咒念得很一段时间了，是不是开始要拿起金刚铃杵，开始要修法了？哎，那修法，有人一修法打瞌睡，瞌睡连连。一念经修法持咒，哇，打瞌睡。哎，有人呢，哎，这个也有参加法会的，哎，那很平常很少修法的，然后参加法会，希望说，哎，这个佛菩萨的这个加持能够帮助自己。可是法会呢，加持也很强，但是自己的业障本身呢，提早出现来阻碍自己也有的，哎，包括有的人参加师尊的法会。哎，在来之前也有发生车祸的，都有阻碍的，有的是法会前的阻碍，有的是法会后的阻碍，但是这些毕竟是少数的哦。那有的，遇到这种阻碍、这种障碍，你不要以为这个法会没有效，其实这个法会是把你大事化小，小事化无。那很多人参加法会之后，也有觉受很好的，也有加持的。那些人大部分平常都有在修法的，然后呢在法会再帮你 push 一下，他加持力就更强哦。所以呢每一个人的反应都不一样，你平常有在修法，有在拿金刚铃杵的，有在修法，你在参加法会他就是推你一把，平常没有在修法，那但是来参加法会，我告诉你，那你说参加法会完之后那万一有阻碍什么怎么样，我告诉你，你他就是阻碍你，让你不要修法，对不对？那你一定要历经这个时段，一定要经历过这个考验，因为那个你业障你欠人家的哦，你一定要道心坚固，嘿，你挨过这个时段你就会越来越好，你就要拿起金刚铃杵，你就要开始修法了，嘿，不要因为说参加法会然后哇就退道心了，不是这样子啊。那如果说有一些阻碍的行为阻碍的现象，你要修观音深潭城避灾法、大白伞盖佛母的除魔法，还有以下我们介绍的除魔法，要避灾要避灾习灾了，要开始修法了，自己平常修法不够，但是呢你这个在这个正佛中的法会都有师尊，都有佛菩萨的加持，其实都是肯定消除你的业障而已，只是你的业障那个时候比较重一点，它来阻碍你，你
你一定要道心坚固，一定要坚忍，不要害怕，要继续修，那段关卡过了就好了。这个是再特别跟大家补充的。嘿，那这个除魔法呢，是这个了明和尚跟萨迦正空上师教导师尊的这个除魔法。除魔法虽然很多，其实跟动作上不同，但是呢大致上都是大同小异的。嘿，那有普通的除魔法，有秘密的除魔法。师尊呢曾经见过这个密教西藏的大活佛波米强巴，他的除魔法，他拿了一个那个头颅的法器，密教有头颅的法器，那拿一个土做的人，然后拿一个这个金刚月刀，是不是？拿一个普巴金刚杵，所以密教的我们前阵子展示的那个金刚诀，它真的是可以破魔除魔啊、那我们把它做成项链，包括师尊睡觉的时候都观想整个地上都是金刚诀，那个以前是师尊传甘露王真言四重结界法，我才知道什么叫做金刚诀。金刚诀本身它是可以除魔除煞的。那这个波米强巴，错如次郎，活佛他的除魔很简单，他就是拿一个藏密的那个头颅的法器，然后拿一个这个普巴金刚杵，然后呢双手拿着金刚杵在那边敲敲敲敲那个土人，放在那个人头骨的那个法器，把它敲得粉碎，一面敲还一面念咒。那师尊看到那个师尊有在看他在做法，然后呢他看着师尊他也笑了一下。这个除魔法外法，这个观想很简单，你的上半身观想你的自身下半身变成普巴金刚，上半身呢变成火焰，头上有火焰，身体的中段呢是金刚杵的这个杵的中的心哦，自己呢化为普巴金刚，观想自己的下半身那个普巴金刚猛烈的击这个邪魔三界魔障，所以不怕人家给你障碍，不怕人家降头。这个是密教的除魔法，这个是文章上跟大家介绍的，就是身体呢这个上头上有火，那自己变成普巴金刚，那自己的身体呢变成那个普巴金刚诀或者普巴金刚，那在除魔在降魔那个密教这个别的教派的密教有这样子的法，这只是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下。那在密教的大法会上，像波米强巴仁波切出入次郎仁波切为什么要除魔法，他师尊他们密教认为呢佛无所不在，但是魔也是无所不在的，任何一场法会都有除魔法。所以呢在法会的时候我常常做结界，结界不止结界一次哦，所以呢我们拿金刚灵杵结界，你们不要以为就上师这样摇一摇而已哦，我在做这个法会的结界我们都会放那个什么，比如说大力金刚或者虎头金刚或者慧基金刚或者大威德金刚，放了金刚咒然后做金刚灵杵的结界哦，主坛上师变成金刚那个变化成金刚，那再做结界，是这样子，不是手这样的摇摇摇摇而已，不是这样子而已哦，是要真实的来做这个，就是结界。其实结界法最简单的结界法，像披甲护身，对不对？我们念欧波罗兰遮利，这个也是一种结界法，那睡光长寿法也是一种结界哦，那除魔法也是一种结界。那做法会的时候，你们有没有遇到过那个做法会的时候，你在前面做法会，后面的人一直在放那个飞针在扎你的？以前呢在东南亚弘法的时候呢，我遇到过两次，我遇到过两次哦，我在前面做法会，后面的人一直在放飞针，气死了。后来我请了祖尊帮忙遮止帮忙遮盖这个那个人家在做法害你的，都是要有的。所以那个主坛上师还是要有那个力量。那了明和尚曾经教导师尊用金刚指，我们问说什么叫金刚指哦？哇，这个手，对不对？那个金刚指是无名指这个地方把它弯下来，然后不是无名指，中指把它弯下来，中指啊，你不要往上比这个中指，然后呢
无名指绕上，无名指呢绕上中指，哎哎，无名指绕上中指会不会？无名指，然后食指压住，然后拇指跟尾指相扣，就是金刚指，不要往上啊！再一次哈、哦，就是中指下来，然后呢，无名指压上中指，然后呢，哎，这个拇食指扣住，压住这个无名指，然后拇指跟尾指扣住，这个就是金刚指。好，这个金刚指呢，嘿，中指发出蓝色的光，然后发出蓝色的光，然后蓝色的光呢，射住魔的心脏。嘿，密教行者呢，观想所有的护法金刚都在这个蓝色，哎，这个手指上面，这样不停的发出强烈的蓝光。嘿，不过你自己要修行，要功力。最好是先为自己除魔，不要到处为人家除魔，结果除魔的力量不够，那个魔来反噬来咬你，那你就痛得哇哇叫、哦、这个不行的、哦哦、自己本身要精进修法才 有法力才这样做、哦、这个就是一个金刚指，群魔不敢，但四下逃遁。那密教行者嘴巴念咒 Om Guru Guru Swaha Om Tri Kala Rupa Hom Kan Swaha， 那个是大威的金刚咒，我觉得还可以念自己的护法咒。哎，那观想这个金刚指，哎，这个手指就是护法的手指，放出蓝光，一直射魔的心脏。好，那任何一尊金刚护法的咒都可以念，这个法效验非同小可。若逢鬼魔作祟，一指射出，功效非凡，鬼魔当场倒地不起。这个法呢，见鬼哦，给他用一下，马上应验；被鬼附身不退，用了马上应验。还有防护，还有那个制魔。那个上师如果遇到不吉祥的梦呢，就要想办法来做一些遮止跟防护。怎么样的防护呢？你那个做的不好的梦，对不对？表示呢你有这个业障，好，那你要做护魔，要供养。嘿，有时候同门很好心啊这个看到同门受苦受难很慈悲啊，我帮你啊，我教你法啊，我这个告诉你你有什么灾难，你要怎么修法，是很好的。但是呢这个帮了太多之后，有的会别人的病业，别人的业障也会跑到自己身上。这个时候呢，你要多做护魔，嘿，来做回向哦，嘿，或者修守护轮。比如说金刚护法是守护轮，大威德金刚、慧济金刚胡头金刚、黑面金刚，很多金刚神都是守护轮。你不要每一尊都念，只要专一一尊就好了。我密教弟子哦，有的很贪，这个也念那个也念，结果每一尊都不来。你念了100尊，100尊都不来，不如念专心的念一尊哦。好，再来就是念咒，念百字明咒。有的人呢，百字明咒没有念好，10万遍也没有念好，然后呢拼命念金刚咒，嘿，偏偏令本尊咒四加行都没有修法好，然后就跳级，哎，这个呢护法是不会来的。所以百字明咒一定要修好，诵百字明咒，然后多做披甲护身，请白诸尊，就是修习斋法，大白莲花童子习斋法，四加行、哦、金刚萨埵是白色的，对不对？也是习斋法，请白诸尊、哦、就是修这个这个习斋尊的，主要习斋尊的这个习斋法。好，再来找六庄严自在天幔，就是修观音深坛城避灾法。哎呦，之前我们强调的这个法实在太棒了。你说那个王牧一师兄说，哦，这个法很棒，哎，修了之后马上有觉受，对不对？昨天有带大家修一坛，结果哦，很多人都跟我讲说，哦，那个都有觉受哦。所以这个呢，观音深坛城避灾法这个。我觉得每天都要修，你禅定的时候打瞌睡，你一禅定你就先修这个观音深坛城，然后呢让你的修法很容易专一哦。好，再来就是烧护魔法哦，对，还有施食布施，施食的这个正佛中有施食供养法，如果以后文集有提到的话再跟大家介绍了。好，那这个至于制魔的做法比较繁复，师尊有讲到制魔法跟钉魔法，师尊有奉请降三世明王，可是这个法师尊没有传，只是写在书上面，没有正式公开传吧？我印象中没有正式公开传哦，只是把后半段前面的比较复杂，我跳过去，
你们自己可以看我，我讲后半段的钉模法，就是用钉子把模钉住，会不会把人家钉死？不知道。钉模法，上师变成这个金刚明王，变成降三世明王，然后大喝一声轰，念轰，那十方的魔合成一体，然后十方的魔咻合成一体，被困在那个面前的一个井字里面，就是一个土堆里面。然后上师呢，左手要拿金刚诀，右手要拿这个铁锤，铁锥还是铁锤，那要来，要来修这个法。然后有念的咒，然后定魔的头，那想一切的魔化为大乐真如，其他的魔哇，赶快逃之夭夭，哦，赶快死定了，遇到了高手，那吉祥圆满。不过呢，你本身如果有堕胎的，有水子灵的，有这个业障的，有过去是有杀业的，那知道自己是这个欠人家的，你不要给人家钉魔，人家气死了。因为呢，你是欠人家的，你最好是用超度的法，不要今天跟大家讲说哇钉魔法，除魔法，大家都全部去除魔。我觉得还是要先用超度的，比如说百字明咒超度、高王经超度、真佛经超度、往生咒超度、百字明咒也可以超度。我觉得用超度的先做了，除非说还是很难的话，才用到这个降伏的除魔法。好，密教的金刚诀定魔法，是不可以随便施法的，因为法力不够会遭到魔的那种报复哦。这个是阿舍里那个上师在做的，平时也不做，平时呢也不会做。然后呢，再来就是这个定了魔之后，要把魔送到大乐真如佛性佛这个佛光净土里面哦，不是把他定死了就给他死了算了，要把人家超度哈、哦，送往西方极乐世界去。另外师尊讲说，我们对于这个魔的概念呢，我们都晓得魔能够夺人的命，能够障碍扰乱破坏。那欲界天呢，这个又有大自在天魔。平时我们讲的四魔是烦恼魔、阴魔、死魔、他化自在天的天魔，有四魔。师尊曾经讲洗金刚它是可以破魔的，但是魔呢，万一是自心显化的呢，自己的贪嗔痴也会显化成心魔。走到哪里好怕啊，有鬼，是不是这个后面有鬼在用我？无名火常常会这个发脾气，对不对？那个无名火就起来了，想要骂人，自己的心魔，对不对？都从自心里面起来的心魔，由贪嗔痴所出来了，那障碍你自己了，对不对？害自己的慧命，有时候是前世或者今世所造的恶业，比如说堕胎流产，都是哦，业障来障碍自己的慧命，这个就是业障的魔。魔也有外来的，天地间有很多的鬼神众，那个鬼神众有的是善缘的来帮自己的，但是也有恶缘的阻碍自己修行的。我说我在新加坡就遇到同门来参加法会，那个魔阻碍他不让他来参加法会，一参加法会全身发痒，一参加法会全身都痛的，或者参加完法会那身体都不舒服的，那个是魔障来干扰自己的。所以呢大家要做这个认识了。那你说那怎么办呢？自己要赶快写信到西雅图求师尊超度，然后帮自己的冤亲债主要皈依，那超度平常就要修法了。不是等法会来主坛上师，哇反正呢我的全身业障交给主坛上师清一清就好了。如果你有抱着这种心理的话呢，我告诉你，你这个就是偷懒，不会长久的，那个魔会来障碍，千万不要抱着这个心理。自己的业障还是要自己消，自己的业障要真心的忏悔，不是等着别人，等着师尊来加持，等着法会来加持，等着上师来加持，然后自己一点忏悔的心都没有。反正我功课很忙，我这个平常都很忙，我没有空报名法会嘛，多少钱我给我给你钱，对不对？我来报名法会，那这个法会来自动超度，
你不要抱着这样子的心态来参加法会，这样是不行的。因为呢，法会的时候佛光加持啊，你的业障会退，可是呢，过一段时间那业障还是会回来。那你说这样的话，我就不要参加法会，反正迟早也会有业障，也不是这样。法会仍然要参加，它还是可以减轻你的业障。可是你自己平常的业障，你自己要去忏悔，自己要去消，然后再参加法会，它让你老虎长翅膀，如虎添翼，让你修行更进一步，更容易观想，更容易相应，应该是要这种心态。然后呢，写信也是求师尊加持哦，是不是地震啊？我觉得好像在摇哎，哈，好，我们反正我们再讲再继续讲。所以学习那个最厉害的就是天魔，六欲界天的第六天主做种种的障碍，还有病魔，还有死魔，都是阻碍修行人学习禅定静坐。有时候也会走火入魔的，因为禅定静坐呢，他没有去问，他没有去看师尊的书，他修法跳级，他贪神通，他有贪嗔痴没有除，他修法的方法不对了，他没有一开始就从五分钟开始，一下子就要禅定三十分钟。我曾经遇到一个同门，他说上师我可以禅定两个小时，结果他脾气很坏，非常的骄傲，只有他讲没有别人讲。这种说有禅定的我实在不相信哦，很容易发脾气的。你如果是经常有禅定的人，其实内心的沉淀会比别人要迅速的，遇到事情会比较容易冷静。好，那禅定还是要有方法的，我们的师尊文集都有介绍禅定的方法。好，学习禅定静坐有时候会走火入魔，原因很复杂，有的是自心的干扰，有的是业报的来临，有的是鬼神战慑的，有的是天魔考验魔障，跟魔缠魔障令人畏惧跟退道心。我告诉你，我们不管你是修行的也好，那你说修行那有障碍，那我干嘛修？我不修好吧，我不修就没有障碍吗？我告诉你，不修的话呢，将来往生的直接就是到三恶道，到六道轮回，连升天的机会都没有了。所以升天很难，难于上青天，就是这样子。你这个你要升天，将来往生升天，不是一下子就升天了。你应该要像这个打疫苗一样，超前部署。你活着的时候，就要把你的时光，用在除了照顾你家里的人，你还是要修行，让你自己业障减轻，将来能够往生升天，不是靠别人，不是靠法会，不是靠一大堆什么的帮你哦，万一来不及，那天大年初一你往生的时候，那年大年初一大家都在放假，你看谁来帮你念，对不对？哇，大家都回家乡了，或者除夕，对不对？哦，平常都没有修法，你到时候惨了，你死得很惨，对不对？所以的各位同门呢，这个要超前部署的哦。已经三十几个留言了，我来看看大家的留言了。哇，好多人留言了，钟小兰，哇，今天地震很多次哦。刘义珍啊，万春莲、徐玉芬，三分钟都不能。以心哦，有的真的有地震，不是六点才地震哦。张叔叔又没来啊，刘春梅、天佑、台湾，刚刚是不是地震 ？Jack Oil 哦，陈凤美地震哦，君娟哦，哇，好大的地震，你那边有地震哦。好，兜利地哦，你也是这样，心很想修法，但是又很快忘记哦。自从参加那个叉叉的法会就变成这样，不像以前都很欢喜的去修法。请问上次要怎么样，像你这样子的情况，赶快写信求师尊还境加持，还以清净啊，给师尊求加持还境，然后呢开始念百字明咒。怎么样能喜欢修法啊？我最近有教一个同门，让你能够在最短的时间能够修法，很欢喜心，就是拿师尊的文集来当作佛经来念。师尊的文集，你说高王经你也是念，对不对？金刚经也是念，地藏经也是念，普门品也是念，师尊的书就是佛经，你来拿来念，你就开始会产生的欢喜心，然后你在修法就会很欢喜，因为师尊的书里面有无量无边的金刚神、金刚护法在守护你哦。好好，多利哦，加油。
周小兰地震警报，有地震哦 ，Locally， 哇，这直播是地震，那没有错，不是我自己在震哦。金轩洛啊，严秀你好，好，林秀，严秀哈，我七月二十一会在六度堂哦，那有法会哈 ，Nixon Du 啊 ，Lotus May 黄小娟，甘风丽帮助别人的时候也是要明了其中的因果报应在里面哦，不然的话变成好心做坏事，好，有余正宏有比较舒服，对不对？继续念，继续念，因为呢，你帮的那个人是业障很重的。还有呢，关于灵界感应的这个种种的事情，你都不方便讲，千万不要讲，因为呢，这个，你目前讲出来不太好，对你自身很不好，千万不要讲有关于灵界的事情，千万，这个是我给你讲的一个戒律，要注意哦。好，外景给优美来，优美来是写什么？跳过去了。罗丽华、宝大哥、廖金蝉师姐啊，Michelle Lee、Christine Jue 啊，那 Cole Lily、Angie、王月一、Spreadan， 上次去年参加师尊勾财天女法会，脸颊迟到很红，拍了一张留作纪念。王月英、甘正向、东东啊。好，还有勋君卷啊，那个高峰丽上传之后没有睡觉前都会加念哦，那个很多的佛号，心情会很安宁，这个也是很好。陈玉飞啊，好，慧云军训，讲师很会广告，安妮安妮你好，勋君卷黄佩文，艾宾丹 SY， 黄佩文，还有这个今天挣很多次哈，好 ，Livia Lo Kelly Brana， 好，邱淑慧、甘风丽，人是天天都在造业的，包括善跟恶业啊，每天吃的这些动物都是杀业，公众上的争议也是口业，所以除了报名发挥，要多自己修法持咒、诚心忏悔啊，就是这样，那个花莲五点三晚上，花莲五点三那还好了，还没有六。军眷啊，希望天佑台湾，好，再来就是再继续讲啊，所以这个魔呢，有这烦恼魔、阴魔、死魔、他化自在天的天魔，哇，时间快到了。我们知道魔呢是有自心所显现的，那有心魔，有自心啊那个的贪嗔痴所变化的魔啊，来障碍我们。障碍我们的慧命，有的时候由于自己的前世或今世所造的业障来障碍自己的慧命，这个就是业障的魔。不过呢，后面的那几页在讲关于魔的概念，我觉得呢还是要花一点时间来跟大家分享哈、哦。所以呢，今天的时间已经差不多了，我们就今天暂时介绍到这里哦，那。节目最后，我们跟着伟大的师尊来唱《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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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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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愿同念佛者同生极乐国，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
见佛了生死，如佛度一切。真佛宗弟子是莲花慧君今此作回向，祈愿根本传上师，愿师尊常住世间，常转法轮，无住涅槃，佛体安康，一切度众的事业，世界圆满吉祥。祈愿佛光助照加持真师母长寿健康，也回向所有看直播看重播的大众，得到佛光的助照，能够修持密教的法术，早日相应，一切吉祥圆满。我们以感恩的心做观想大礼拜，一拜师尊十方佛，嗡白光、阿佛光、空蓝光，观想顶礼善应；二拜十方诸菩萨，嗡白光、阿佛光、空蓝光，观想顶礼菩萨善应；三拜护法金刚，嗡白光、阿佛光、空蓝光，观想顶礼护法金刚善应；四平台稽首礼敬十方圣贤。啊，我们感谢师尊，感谢瑶池继母。刚刚那个多利是不是你的问题？我不是回答你了吗？你那个之前有参加过叉叉的吗？然后我是说你跟那个求师尊给你加持环境，还你清净，写信给师尊，同时呢你要念那个百字明咒啊，然后你在读书那个。怎样帮助你修法有欢喜心，你要拿师尊的文集来当作经书来念，那师尊的书里面有很多的金刚神护法，会让你的心安定下来，你就会越念越修越喜欢了。师尊的文集里面有金刚神无量无边，会帮助你哦。好，我刚才回答是这样子的，不知道还有没有要那个，你还有没有要问的？好像觉得在摇。好，还有没有其他同门有问题的？那这个师尊周六周日的开示呢，在真佛天空新闻台都贴出来了，欢迎大家继续来追哦。那真佛天空综合台新闻台，真佛天空文宣队莲花慧君的脸书、YouTube、抖音都欢迎大家给我们按赞、转贴、分享。今天也是来了很多人哦，非常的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的人都越来越多了哦。好，那如果有漏掉你的名字的同等，欢迎大家这个礼拜一到五都有读书会直播，晚上9:30，我们接下来就是空中固定时间，大家空中再会，不见不散。我们给师尊佛菩萨救命，爱斯特鲁亚比布林布林。好，刚刚有个同门说，看了读书会，这个很感动，很欢喜，也谢谢这位同门哦，谢谢大家。好，大家晚安，回去这个修法防护睡光长寿防护哦。好，给大家么么哒，祝大家绵光法成就，拜拜。